Hello， 欢迎收看这样玩。我们总共4个 S， 我们要开箱到最后面2个了。大家可以看这边，就是我们的洗衣机跟烘衣机。各位观众，这就是我精心设计的洗衣间。这一边我为什么要把它设计成有自然采光？因为如果有任何的厂商 ，LG 也好 ，ASKO 也好 ，Bosch 也好，甚至 Miele 也好，他想要做很多的家电测试，他就可以送过来我这里。我直接这里透过我的电梯，然后后面我有多留一些220的电或者110的电，还有我的水路，我就可以在这里做一些家电的评测跟开箱。所以各位厂商可以赶快找我们来业配一下，或找我们做一些评比跟测试。OK， 你会看到这个洗衣机是4114CW， 然后我们这边用力打开 ，OK， 好，他们真的我不知道可能是欧洲机种都是这样吧。然后我发现我在做了很多的评比跟测试，因为台湾它比较容易发霉，所以胶条的方面，这个胶条是真的比较不会发霉。当然洗完之后，我们还是一定都要把它打开做透气，包括这边的洗机盒一样。首先我们先打开机器，这个 ASKO 就没有声音了，它一样，我们可以去做洗层的做切换。你看这里超多一般洗层，混质、棉质、一般系统、专业、防过敏，然后过敏全洗棉，请去。很多人都问说，到底好不好用？到底在运转的时候声音大不大声？坦白讲，它是用滚筒的，所以它的声音一定会比较大声。然后他们计算衣物的容量是用干衣，一般台制的机器是含水量，所以其实分法不太一样。假设它这里是指8公斤到11公斤，我们用8公斤做例子，那含水量有可能就是逼近16公升。所以其实我们要去算的是我们的衣物的干的情况下重量是有多少。那 ASKO 它总共它是用4支避震去做减震的动作，所以这台机器非常要求的是水平。大家可以看到它都是不锈钢筒。它都是可以拆下来的这边还有一个警示线 F， 就是前面的意思。然后装的时候要有一点巧劲。我们来数数看，它总共有几个洗层。第一个洗层，第二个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，总共22个洗层。你们看到这里它这里有普通洗层、节能洗层、加速洗层，所以它这边的时间都会跟着跳动。然后一般洗层里面就有防过敏了。然后这一台 ASKO 比较我觉得很厉害的地方是，看好冷水90度、80、70、60、50、40、30、20。好，大家再看看墙壁上，完全没有任何一条热水线是接到这一台洗衣机上。所以它为什么要吃220？就是因为它可以自体加热到90度。然后这边还可以选择它的转速。没有排水，1400、1200、1800、400，自己都可以调整。这里可以选时间，因为我们现在都用几点到几点，它是离峰时间或者是累进时间。如果你要省电的话，就从这里，这是半个小时、1个小时，1个小时半是延后洗衣服假设我今天是设定3个小时，12点启动，延后3个小时，就是凌晨3点再洗衣服，按开始。好，这里就会进入洗层。那一样，如果要停止的话，一样，这里是开始或者是解除都可以。OK， 好，那我先关机，这边会出现一个关机再见。OK， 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总共有1、2、3，这3个是洗剂，洗剂的部分有分粉状的。跟粘稠状的就是洗衣精的部分。那洗衣精只要倒一点点就好，因为 ASKO 它通常会坏掉，是因为我们的使用习惯，它真的只要倒一点点的洗衣精，它就可以滚筒就可以洗得非常干净。但是很多人都习惯我就是加太多。这一台机种我没有选自动注入洗剂的部分，所以它不会去侦测我里面有多少的衣物重量，去帮我投入多少的洗洁剂。那你可以看到这里都会有很多的机关，包括这里有 Max， 这里按下去用力，这里有一个按下用力。我为什么今天要拿出这个东西？好，我们
跟着我一起往下。我们这里有一个机关，好，把它撬开。有时候我们在洗衣服的时候，这种滚筒，它这个是衣物的一个开入口，里面可能会有硬币跟发夹，这里要转动它。可是你会发现他们设计很好，这是一个排水管，因为我每次洗完东西之后，你看 even 人现在这里都会有水，都会在这里哦，地面上都会有水。你会发现这里都会有水，那就是这个排水管。如果我现在打开的话，它也有可能会有水排下来，有没有看到？对，有没有看到？有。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要先把水排完之后，再转开这个旋钮，异物的空间这个旋钮，再把什么硬币啊、发夹一些异物从这边拿出来。这边有个卡榫，可以把水管 hold 在这里。这边这个设计是水会流下来。假设我里面现在还有很多水，我现在打开，它就会爆水出来。有没有看到？就是这样子。OK， 好，现在盖回去，用力。OK。一般洗尘、普通洗尘、节能洗尘、加速洗尘、防过敏。好，我用加强，用普通好了。好，用50度，转速1200。好，讯息预先洗尘。哦，如果你要预先洗尘，就是你预洗，你先放水，先浸泡它。高水位就是我不管我的衣服多寡，我都是用高水位放会。预洗的部分就是有点像洗碗机，我预喷水，然后过一阵子再洗。然后我现在反正是假日。好，我就直接给它洗下去，我就不要管它。对，好，这德国的洗剂这里也是原厂给我们的。好，我一直都用他们家的。那接下来倒一点点，倒太多了，就是大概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对他们来讲就很多很多了。开始。最后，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一台 ASCO 哦，这个烘衣机我也非常喜欢，它绝对不会让衣服闻起来臭闷闷的，可能是因为220的关系。两边都打开哦，我2只手伸进去，这里碰到喽，这里碰不到哦，右边我碰不到底哦，你看我这样才碰到，有没有发现？好，哇，目测至少还有4个拳头。你看，那么深，我才碰到。OK， 啊，脚抽筋。哦，拍片拍到脚抽筋，记得订阅。这一段不要剪掉，好痛。记得订阅，还要追踪我们小铃铛啊，拜托。OK， 好，打开这里，很棒的设计。好，每一次烘完要清洁，清洁很简单。这里有一个棉絮盒。这个滤网都会从这里，我觉得这非常方便，而且马上就拿下来了，它都帮你收集好了，这太方便了。就这样一戳，接下来你会发现它这里有一个凹槽，它不是热胀冷缩，不是因为高热的关系它断掉，对，它是真的本来主体设计就是这样。我研究了很久才发现，它不是坏掉的。它是真的就是这样，因为它要让你有一个拉的空间，所以我就跟你讲外国人在设计指缝插在这里，然后用力，它都设计好了，所以它这里才会有个做凹槽的设计。你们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欧洲人在设计啊，他会很注重安全，所以他不希望你的机器我等下秀一个东西给你们看，他不希望你的机器。小朋友会不会躲在里面？小朋友躲在烘衣机里面，然后造成危险的发生。这一点真的是大家要特别注意这件事情。好，你会看到这里会有一半，他们的设计都是会让你看得到里面，就是为了防止小朋友掉进去或藏在里面，你不小心就启动了机器。
好，我们一样有超多功能哦，来数一下。好，自动烘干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。好，13个功能，最后一个第14是系统设定。好，看到这里你会发现有一个加，加就是指它的温度哦，关闭，加强烘干，更热，+2、+3。接下来这个东西蛮有趣的，烘好之后，我的滚筒会继续哦，每过5分钟、10分钟，再帮你翻动一次，再帮你翻动一次，让你的衣物不要皱掉。好，接下来这是中、上、下，这是我的衣物容量，这是我的衣物容量。所以假设我今天看这个透明的玻璃门、舱门进去之后，它有上中下，然后洗好之后要不要哔哔提醒你？啊，一样延长开关，要不要延长？刚刚第一个你们看到的是这个洗程要洗多久，然后接下来是好，我们要延后多久开始洗它，所以它的方式是不一样的哦。对，12点开始设定好，然后接下来是延后4个小时，所以是下午4点开始启动。好，我们一样把它切回来，有没有看到255？好，总共烘干要2个小时，有55分钟。但是因为每次烘的东西都不一样，那你自己也可以去做设定它，去做增减。所以假设如果我今天你看到这里2点55，我改变这里，你会发现它是跟着跳动的，跟着跳动的。你们会发现这边是有亮灯的，有没有发现？有没有？手放在这里是有亮灯的，然后往右边照，右边照，这里就是没有亮灯。哦，看得到我的手吗？往下，对，好，接下来跟着我往上，好，这边有亮灯，所以它这边都有一个照明功能，+1或+2，这边就是我就按开始，好，它就会开始写启动，然后讯息开始滚动咯。哦，他就会跟我讲我现在的洗程有什么，我刚刚设定是什么。OK， 它都有设计好，你把棉絮往下拨，它就会掉下去。我觉得真的是太贴心了，就是很神奇啊！就是你使用他们家的产品越深，时间越久，你就会觉得哦，原来他当初考量到的设计都是这样子。最后我们有哪4个 A 呢？洗碗机、蒸烤炉、洗衣机、烘衣机。其实我常常会去思考说，为什么我要在家电上面花那么多？可是家电你不花，你甚至你可以买其他品牌，可能 LG 或 Bosch， 其实都是好的牌子。当然就是端看你自己怎么设计。其实想要什么东西，预算有多少，都可以由自己去做规划跟设计。这2台可不可以摆在室内？可以的。摆在室内，它也有室内的接水盆，所以其实欧美的家具在买的时候，它的功能确实都比较多的细节跟人性化。那我这次注重的是美感跟耐操程度，所以在这里你们要特别注意一件事情：洗衣机的部分它有避震器，它的水平一定要抓好，然后衣服尽量不要大件配小件，你可以大件的物体配大件的毛巾。大件的棉被配大件的外被、床单，这些都可以。如果我们有任何的问题跟想法，在下面留言，我们说好不好用，机器大不大声？其实说真的，我觉得有点大声，但是又不是你不能接受。当然它大声，它就烘得很干净，或者是脱水脱得很干净，烘的时候滚动的时候很干净。那我觉得在这样的使用过程中，其实坦白讲，说明书我没有特别的去研究它，因为它的是中文画面版啊，看不懂，上面都有讯息提示，马上就可以在这里做教学，不一定要翻说明书。那一定要做的就是保养，像我刚刚拆开，把棉絮清一清，哦，这些部分都很重要。OK， 拜拜。